今天呢，我发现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 LoRa 啊，它是专门 Flux 用来绘制手的。当然，这个 LoRa 的版本其实很多，不光有 Flux 版本的啊，还有 XL 版本的，甚至有 SD15 版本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 LoRa 的话呢，它可以比较好的解决手的问题。当然，并不是说一定能解决啊，会使畸形手的概率呢大幅度的下降。那我们可以看示例图片里边呢，也能看到一些基本的效果。下面呢，我们就对这个做一个测试。大家呢可以把这个给它下载下来啊，大概300多兆，非常小的一个 LoRa， 然后放在你的 LoRa 目录里边就可以了。那下边呢，我们可以使用一下 ChatGPT 啊，让它帮我们设计一下场景。大家呢要注意啊，从昨天还是从今天 ChatGPT 呢已经免费了，就是你现在去用 ChatGPT 呢，连注册其实都不要啊。那所以说呢，你会发现在 DeepSeek 的这种冲击下面呢，原来牛气冲天的一些模型呢，也不得不放开一些资源让我们去用。那我告诉他，我想测试一个 Flux 的绘制手部的 LoRa， 所以说呢，我希望他帮我设计10个场景来展示东方美女和她的手。然后它这儿有10个场景，每一个场景呢有一些比较好的描述。然后我把这个东西呢粘到我的提示词生成器里边啊。有人老问我提示词生成器是怎么训练的，我这个训练特别简单，就是我就给它一模板，然后告诉他上面是一个 Flux 的提示词的模板，我希望你能根据我给出的一些关键元素，根据这个模板的形式呢，帮我写出 Flux 的提示词。我可以演示一下到底怎么去训练。那这个模板呢，我们拿过来，然后呢，我们进到 AI Studio， 这是谷歌的这个 Gemini 模型的一个基本的使用平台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点一下 Create Prompt， 给它起个名字。比方说我就叫提示词生成器1啊，然后你真正做的时候可以粘到这儿，然后呢回车一下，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要求呢也给它写到这里边，这样统一写吧啊，因为刚才没粘上，没保存上啊。下面呢我们写一下注意，这个我之前也有。粘这就可以了。那我给了一模板啊，让它生成英文的提示词，然后直接返回。这样我们改成生成英文和中文版的提示词。别的呢，暂时可能不需要再做说明。我们来看一下生成的效果啊。下边呢，我要做的其实就是把我的一个场景给它粘过来。这模型我选的是最新的这个 2.0， 而且是带推理功能的，这样我们就看得更清楚一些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提示词拿过来，然后放到我们的 Conf UI 里边就可以了。好，下边呢，我们进到 Conf UI，我创建一个 Flux 的基础工作流。这个分辨率呢，我用720×1280，让它足够的大，而且是一个竖版的。然后呢，我在这儿加上一个 LoRa， 权重呢，我暂时给 1.0。然后这个 LoRa 呢，就是用我们的 HansVR 啊，就是刚才下载的这个提示词呢，当然粘在这儿。然后呢，我们来一个 Sampler 模型正向条件、反向条件，这是 V1 啊，那 Latent 在这儿。然后呢，我们解码一下，保存一下图片。20步采样，然后这儿我们换成 1.0， 别的都不用管。好，下边呢我们来生成一遍。为了生成速度呢，我直接加一个 Tcache。那我们在 sampling 之前来加一个 Flux Forward Override， 然后在这儿呢我们来一个 Apply Tcache， 这儿用 0.4。那基本就这样。那我们重新的来跑一遍这个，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手到底有没有问题。大家注意啊，我们每一个大概生成2个。那就是它有问题我们就给它扣分是吧？它要是没有的话呢，我们就给它加分。我们大概感觉一下这个 LoRa 到底有没有作用啊。好，我们先跑第一遍。好，我们放大看一下，没有问题对吧？非常棒。再来一遍。大家不用真正的去加分和扣分，我们就说感觉上看一下，就是出现不好的这个手的概率大概有多大。也没有问题。好，下边呢我们进第2个场景。
大家注意啊，之前的这个提示词呢，我基本上已经生成好了，我就直接往这儿粘，我们就看效果就行了。那刚才呢，我们看的是泡茶的这个，然后是写汉字这个，就是写书法，直接粘过来。那我们看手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再来一遍，这个还算可以吧，只能这样说啊，这个拇指的状态不是特别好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看跳舞的这个有点远景啊，远景的时候呢，出问题的概率是比较大的，因为这个像素点还是够的啊。我们看一下，如果是这种跳舞的嘛，它是个远景的啊。看一下手还行，这个形态的确是不太好，这个就不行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你会发现，当我们采用比较远景的方式去体现这个人物的时候，手呢，由于像素点不够，可能细节刻画也不够，即便我们再生成一遍，可能也会有同样的问题。这个少一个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我们觉得可能远景的这种手表现并不是特别好。手捧鲜花，这个我重新生成一个，因为它不是东方美女。好，那下边呢，我们把它粘过来。手没有问题，再来一遍。这个更没问题了，是吧？手指没有出来啊。那所以说呢，这个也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这个，坐在古筝前边弹琴。没有问题，琴有问题啊，这个不算啊，因为我们重点还是看手。这个有问题啊，虽然数量对啊，但是这个形态不对。这个呢也是没有写是东方美女啊，照镜子这种情况你少用，这种情况生成的人物可能会比较怪，因为它需要可能看到镜子里的自己，所以有很多时候呢它表现不是特别好。在手的这个表现上，我觉得可能也不会太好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出来可能不是一个东方人物，还行。这个就不好说了啊，这不知道是什么一个状态，是吧？我们再来看一个。还可以。下边是拿折扇的一个美女，这看不出来，我们再来一下。这个有问题啊，这个手指也不能说有问题啊，看着比较怪，对吧？手指没问题啊，多只手是吧？所以说呢，可能这个提示词测的不是特别好。这个是在桌前看书，看这个，虽然多只手啊，但是它这个形态还是挺好看的，对吧？这个有问题啊，这个多一个，有没有发现啊？它是多一个的。好，我们再给它生成一个，没问题。那这个呢，手指指向满月，大概就是手捧着月亮这么一个动作。不知道景别是不是也拉得够远？如果它拉得够远的话呢，这个手指可能大概率会出问题。看一下，看不出来，这个没问题。再来一遍，这个肯定是不对了，对吧？所以说，看当手比较小的时候，这个都容易出问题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下边这个，完了是吧？这还有一个，好像在施展魔法。那我们看它是一个什么形态？这是个手指，这个还行啊，这个有问题啊。这个构图上也不知道它是手掌的一部分还是手指的一部分啊。再生成一个，这个肯定有问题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测试了这么多场景，大概能得到这样一些结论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如果像素点比较小，那个手呢是容易出问题的。第二个就是手在做一些复杂的动作啊，比方这个施魔法，对吧？就是不常见的一些状态啊。而正常的像捧着什么东西，拿着什么东西，这个呢大概率是不会有问题的。所以说呢，我觉得这个 Laura 呢总体上来讲呢，
从很大程度上可以规避这个生成畸形手的这样一个问题，除非呢，要么你像素点不够，要么呢你让手指再做一些可能他不太熟悉的动作，这个容易出问题。当然我们可以通过抽卡或者是其他方式呢，可能也能得到比较好的这个效果。那所以说呢，也希望这个 LoRa 呢对大家在绘制人物的时候呢有所帮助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